妹妹差人来說要见我，定是有话要说吧。你们都退下。是。妹妹，你这是？臣妾这几年，生不如死，贱如草芥，全是拜王后所赐。臣妾感恩戴德，铭记于心，变牛变马，不敢忘懷。我如此好生待你，真心拿你当姐妹，你刚刚回宫便血口喷人，你是否害过人？你心里最清楚。向妃，你是失心疯了。我何尝害你，又怎样害过你？空口无凭，要拿出证据来。你向来害人，有恃无恐。这次臣妾就不放过你了。大王公正，不会凭你这三言两語不實之詞去冤枉好人。是否冤枉？你心裡不比誰都明白，冤枉與否，全憑大王判定。蒼天在上，大王自会為我做主。好啊，但要拿出證據來。你說我沒有證據？我斷定你沒有證據。就算我此刻沒有證據，很快就會有了。真是笑話。只怕是你成為笑話。等大王看到證據，自會治罪於你。你就等着報應吧。哼，你一個賤婢，螳臂擋車，不自量力。賤婢就是想嘗試阻擋王后車馬的滋味。你若真想與我為敵，那咱們就走着瞧。你不要忘了自己的身份。你以為你還是相妃？你在宮外與那潑皮衛甲苟且幾年，早就污穢不堪。楚宮乃高貴之地，哪容得下你這卑微之軀？臣妾的確卑微至極，可卑微之軀自有卑微之軀的用處。你是在自尋死路。王后說的不錯。王后慢走，臣妾不送。月兒，月兒實在跑不動了。跑不動也得跑。月兒實在跑不動了。不好，大王的異常。月兒，我們走近路。月兒呢？蓉兒呢？來不及了，大王的儀仗已經到宮外了，夫人不能再猶豫了。我知道，把酒放這兒吧。你走吧。月兒，蓉兒，娘親等不到你們了。記得要讓你們的父王為娘親做主。
你们娘亲，娘亲，你怎么样？你要撑住，撑住啊！快去叫女医。是，快去！娘亲，你怎么了，娘亲？月儿，记得要照顾好蓉儿。为啥？记住了吗，娘亲？记住了吗？爱妃，哎，这怎么回事？大王，大王，爱妃，爱妃，大王，爱妃，是谁把你害成这样？大王，就是王后赐的。爱妃，害我这些也是王后。大王要为我做主。爱妃，爱妃，娘亲，爱妃。娘亲，娘亲。你说项氏出宫避疾不治身亡，你是在蒙骗寡人。我再问你一次，项氏究竟是如何死的？臣妾实在不知，臣妾定会派人查清项妃的死因。不必麻烦了，拿上来。这可是你高堂台的酒具，这踏金酒具可是王后专用的，怎么会出现在章华台呢？大王，酒具是臣妾的，但并非是臣妾刻不离身之物，定是有人窃取来诬陷臣妾的。诬陷你吗？传章华台的侍女上殿。传章华台侍女上殿。拜见大王。实话道来，你是否看见王后进入了章华台，并看见王后与项妃单独相处？是，奴婢所见确实如此。